在说什么巧克力呀？情人节不是巧克力，1月14情人节。嗯。吐。可是我们又没空买巧克力。你那边还有巧克力呀？对呀，我们还有巧克力呀。我们要巧克力派。啊，对，你有巧克力。啊，一排嘿，还是那个伊亚买给你的。对啊，那个是那个什么瑞士巧克力，军用巧克力。因为他们说很好吃啊。我们也有巧克力耶，还有蛋糕呢。你要的话可以那一天吃一吃。对呀，那一天再吃一吃也是 OK 的。反正最近那么忙。不过我早上看医生呢。我前天那天早上回诊哦。哎呀，哦，真麻烦。我很早起。哇，这么高级哦！我说你一个绿纹大叔要经过这么高级的很卡吗？哎呦，大叔系不是都卡卡的吗？夜韩式炸鸡意大利面时间会到10秒。那就是，好像也快到了。找不到就算了吧，应该是可能是买，可能有买了，所以其他买了他没看见。哎呀，我一开始跑去关，因为我一开始跑去关车灯所，然后后来玩具商溜过来，所以我要跑去修别机子。哎呦，好累，一直跑图。导致我机子没什么进度ですね。我想要救了。汤些补我特别补，我会可以管他怎修，看他也要帮忙救一样。因为我这边感觉不太好救。哇，偷啦！加油加油！我来看看他头皮。有他 OB 有的，飞龙可以的，飞龙可以。预计10.8亿大乐透2.8亿，明天就去买这些生肖有机会。有个要分什么东南方啊、南方啊、东方去哪一个方向才买得到？我也不太清楚耶。谁知道啊？不过那个车是有过河的，因为我关灯。兔。跟鸡，我们生肖都没有啊，兔子有去哪里啊？可是我有兔子啊，我也有鸡呀。生肖。我想还是跑去追玩具商，去救我看看。星座，红生肖啊，红星座，红星座。他继续 OP， 你看他继续 OP。天蝎、金牛跟摩羯，嘛无人的星座，什么挖沟啊？因为有天蝎就霸啊，就霸有啊。我们3个火象，2个母羊跟1个狮子，一个火象都没有消失。原来是用车是你呀！我以为用车玩具商，原来是你呀！靠呀！用车玩具商笑死！终于爆发就发现，我是刚摸完，刚被摸完，我被发现也正常，再加上我又吃东西，可恶！我想要弹走，结果被吃一刀，那没办法，就只能送到去救了。
要真是双保救了，没办法，被逼的呀。那机子也够的，我机子其实也够了。然后玩具商人再撑一会儿。地就在这里。哇！哎，你这样哦，顶就在对面。带他传送去找博尔特，因为博尔特比较好打。博尔有零件。现在通气了，他没有那个也来，他没有传送也来不及了，离开。他们都是每天天天开奖哎吼。是开25，一般平常都是开25。天天开，天天去给他们在。都很厉害的说。